一年一度的 TVB 万千星辉贺台庆11月19日晚在香港将军澳电视城举行，当晚连续颁出 TVB 马来西亚星光荟萃颁奖典礼以及新加坡星河无线电视大奖的视帝视后，很巧的是两份结果竟然一模一样，分别由袁伟豪凭借动人的时光摘的视帝，和由黄志文凭借三个女人一个音赢的视后。黄志文在得知自己获得两个视后时，马上眼泛泪光的和好搭档袁伟豪抱抱，他也感谢前辈汪明荃给自己的鼓励，并回忆起当初和阿姐一起合作东山飘雨西关情时，自己深知演技很差，但当晚出席颁奖礼时，阿姐就赞自己进步好大。当然黄志文也不忘感谢 TVB 一众高层，乐意林、于永山、曾丽珍等，也表达了对胡说八道会、Crazy Runner 等好搭档、好朋友的支持。感觉就是像发梦一样，因为其实我在很小的时候，就是在我梦中的时候，曾经梦过我自己拿奖，在很小的时候，所以今天真的拿到的时候，我觉得很不真实，但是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另外胡定欣等胡说八道会的好姐妹们在黄志文获得提名后不停为他拉票，现在黄志文终于实至名归，话说要怎么和好姐妹们庆祝一番呢？其实还没想，可能我们去一个好的，还有我们一起去旅行也可以。此外 TVB 素来有一个魔咒，就是在马来西亚和新加坡的颁奖礼上拿到奖后，在香港的颁奖礼上就会没奖拿。黄志文你会不会很担心呀？其实现在没有想太多，因为今天就是开心的日子，应该去现在去享受，不应该太 worry 其他的东西。那既然现在荣升事后，要不要和公司商量一下涨个工资呢？这个就是交给公司的决定吧。我觉得我就是把我自己的工作做好就行了，其他都交给我的公司决定。魔方传媒香港报道。